Any guests today? Yes. Hello, good afternoon. Today we have two guests. The first one is Metcon. He's a psychiatrist. He's a police from Central State. And the second is an elegant and beautiful lady, Amy, his wife. And the today's speaker. Yes. Yes. January 1st. Yes. Okay, T, Jeff, Andy, and Vita. So only Pat is here. So Pat, I was going to bail out your Vita. No, actually, Sam, I have you been to take your picture. Next week. Next week. Oh, okay. 照了 OK 我们什么时候可以看到现在一点他叫一点去哪 Oh, very nice. Yeah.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Yeah, you must tell them. You must tell them how to get the picture again. Okay. And the for you first thing. Only for you. Is that necessary? It's only me. I don't have to say it's all yours. I can instead of Nancy. 26th annual chapter was success and everything went well. And thank you for your attention. And the others is our club officer will be invited to Suku, the Philippines. But then it depends on 13 to 16th March. Suku is the second largest city in the Philippines.
So later I asked Abbott to introduce our officer leader. Of course, I found out Jia Xiaoyong mentioned on, because he's officer leader, so you are member on duty, our spouse can go to super department. To the same spouse, people like John and the spouse, they are super department. In the full rank, they are going to have a local tour. So you get to have a local tour. So you go from the travel agency. Travel agency, it's a travel agency. So you can tell your family how to go to. 趁这个空档，我请那个待会我先放一下比较漂亮的 picture 哈，待会有待会就放一些灾区的 picture， 让比较不一样，很强烈对比。那个我再介绍一下苏布哈，苏布不是一个 I just say 呢，叫 mention 一个 Dutch city 啊，相当的很多教堂啊，在波哥岛上波哥岛，所以你可以到当地看。它中间还有道观啊，接下来它最特别是 Mandarin。当时那个麦哲伦到菲律宾的时候，他是在这个速度完全菲律宾的话，然后接下来啊，包括很多的那个法国，那个谁呢？还有什么？啊，食物 ，OK， 啊，还有啊，当然都很好吃的食物了哈。假如是要去菲去苏布的话，他的东西很有特色，包括我当六个到了披萨啊，包括这个。食物，所以哦，大地上啊，所以假设，当然他这边，我记得苏那边有一个很大的 shopping mall 啊，它是听说是菲律宾算最大的啊。那苏是安全，应该没有人会把你绑架，对吧？对，欢迎大家可以踊跃报名前往。So our deadline is the end of next Friday 啊，当然就是最后报名时间是到这个到下个礼拜五。那我期待各位能够过去。啊，当然还有内委会，这是我夫人，所以特别交代我一定要跟他 announce。10月2号，礼拜四哈，啊，地点我们在看了，就是我们有跟宇中有接洽过了，他愿意把他的那个接待中心借给我们。然后会用是这样子，会用本来是一个人是3000块，我被我们砍到剩1000块这样子，啊2000块，然后我们出1500吧，然后 spouse 出500块。是不是？出1000块，有钱报出百嘛 ？OK， 那很好哈。有钱就是报出百，因为 OK， 对他同意。我们最近赵天雄知道他车过得不好，就是想办法去跟另外一个人。OK， 所以你不要拼就行啊，很好机会。好，我希望各位夫人帮啊，各位朋友随时给你报名一下。对，改一下哈，那个对吧？12号，记得啊，再改12号。好的，我当然还有 our female member 可以那个 female member， 比如夏威夷一个报名去啊 ，not only spouse 啊，所以像 female member 像 team 可以去啊，对。英文来，哎 ，can do that，OK，that's good，OK，give him kick it， 好，就这样子。那代表 ，you can， 可以 ，yeah， you can。OK， 还有多少？I have 5 minutes， am I right？ Yes。I am on this, okay? So we are going to have a trip to Philippines. We call it a trip of friendship. Okay, next. This is because we have donate $5,000 for global marching ground. This is the snowstorm currently in New York. The name of the storm is Juno. The highest wind speed is 150 kilos. It's very strong. But as long as the speed is concerned, this is a small case in comparison with next speed. In comparison with this one, this is Typhoon Haiyan. In the Filipino language, Typhoon Yolanda. This is the strongest cyclone in all the earth ever recorded. The speed, the highest speed is 350 kilos per hour. So you know how strong the wind.
usually in Taiwan we have about 200 kilo kilo per hour wind speed is very strong. This is 350. You can see that the Visayang in the Leyte Island, you can see all the islands are destroyed. And about 7,000 people get killed. And there are billions of people are homeless. Okay, you can see this is airport, Takuroban Airport. This is before reconstruction of the school, Rotarian and some other local social resources officers visiting the school. Under construction of the school, yes. This is under construction. This is after construction. We are constructing yet, already. Yeah. Next, yeah. Okay, I would like to tell you what is a global grant. We have recorded in the Rotary International, the number 1418850. Global grant means that if we, our club, do international service, we donate a certain amount of money, then the Rotary International will pay half of the price, or half of the funds. And our district will pay the same. So we can make our funds two and a half expansion. You can see that Rotary Club Taichung Da Dong, in this grant we pay $5,000, and the grant, global grant pays $250, that makes it $750. And our sister club, Da Tunsa, they pay $1,000. From RI, they got $500. And the district governor, since we have 5,000 and 1,000 put together, the district pays 6,000. And since the district pays 6,000, RI pays 6,000 too. So make it $21,000. And all about the same, even more than what we have paid. The Philippine Rotary Club, they pay in total with our fund $4,460,000 for this global grant. So we can do a lot of work. Yes. Not only a Rotary Club. The most important is Rotary Club can looking for local resources to put together to work. The other social resources in Philippines is Coke Life for school construction. The schools, you know, the school classroom are all destroyed, so they need to reconstruction. But the hardware was built by the Coke Life. This is a life insurance company in Philippines. Rotary Club are including Philippines and Taiwan all together. They are for ICT. ICT means information communication technology equipment by making it simple, computer and training. And the other resources is from Inter-Philippine for teachers training. Well, you buy computer, you got computer, but you need to train the C teachers to teach the student and other teachers. The third is APC, means Philippine college. This A means I forgot. Asia Pacific. That's right. Thank you. Asia Pacific College for assessment of the whole program. Okay, next. Thank you. Okay, we all the fund put together, we have five schools
including two high schools. One is Philippine High School, Eastern Visayas campus in Leyte. Tanawan National High School is in Tanawan, Leyte. This is two high schools. And three primary school, elementary school, Abuela North Central School, Abuela, and San Jose Elementary School, and the Valencia Central High School. Each school, we provide 20 to 25 tablet. And for high school, not tablet, but a computer notebook. And the teacher notebook too, usually, and routers and the LED projectors. Besides this one, two elementary school, we provide stove and oven for their economic course teaching. 他们除了电脑以外，我们有买一些厨房的设备，让他们这个可以学那个所谓家政课可以用。OK，下一个。This is computer training. OK， 下一个 computer training. OK， training. This is one school. They have a rotary mark on the classroom. This is a central elementary school. High school, okay, next. High school, you see the classroom now is beautiful. Before that is after Taiwan. Okay, next. Okay, so we are going to pay a visit of the schools from March 13 Friday to 16, we will pass through Cebu, the second largest city in the Philippines. We hope more and more Rotarian and family to go together. And besides our club, Rotarian master and his wife from Datun Rotary Club is coming with us. And the 304 Rotarian, including the president of Xi Zhengsheng, is coming to join us. Because they have participated in clean water project this year. Thank you. I would like to invite you to introduce our speaker today. Thank you. Today we are HNW Day. Our speaker is a Chinese speaker, so I'm here. 简单用中文介绍一下我们 speaker， 我们 speaker 是孟密娟小姐，我想各位如果去年注意的话，她有来过几次，她是我们去年我们大红社所推荐的中华福伦教育基金会的受奖人，今天她也是跟我们做一个回馈跟交流，来跟我们做一个 speaker 做报告，她的比较详细的，这次我是要再等一下她自己的 PowerPoint 里面有非常详细啊，所以我就不再多讲啊。他今天的这个题目哈是诗情画意啊，那个skin，你看你可能这个最在行啊，等一下今晚可能你要跟他做一点交流，这个诗情画意啊。所以我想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多说，介绍部分我们就请丽娟来自己做啊，欢迎她，谢谢。 各位宾，大家好，我是2013-14的受奖生孟丽娟。那相信在场的各位有的人曾经看过我，但是因为每一次来这边的聚会啊，就是有点时间太短了，没有办法跟各位好好的分享我的研究的状况。那在这边很感谢 Uncle Juice 给我这样的机会，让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的研究概况。
那大家可以看到我的题目叫诗情画意，那这个诗啊，我加了一个书名号，代表了说哎，它是一个专有的经典。那我们曾经听过六经嘛，四书五经，那诗经就是其中的一本。那我这边要着重在他的表情达意还有他的诗教上面的一个状况。那接下来呢，我今天的报告内容啊，主要有包括五个，就是第一个就是自我介绍，那第二个就是在我们介绍我的研究的状况之前呢、我们做对诗经呢做一个很简单的介绍，让大家唤起不久前的印象，不久前的印象。那之后呢，再来看看我的研究概况以及我的一个心得。好，那自我介绍的部分呢、我在93年，这个已经泄露年龄了，因为就讲学生来讲啊，说实在我已经有点老了。我93年在逢甲研究所毕业，那我会选择马上去实习的原因有三个，就是因为写完三年的论文之后，就在这三年写完论文的时候呢，我已经觉得有点元气大伤，所以我就跟我们老师说，哎，老师，我想要休息。那再来第二个原因是因为我刚好是教育学生的救治，就是我们要去实习一年，那如果我当下没去的话，我就会接触到心智，那这个过程就会很复杂。那第三个部分就是呢，我本身对教育这个部分很有兴趣，所以我就毅然决然拒绝我的口试委员说，日后有机会的话呢，我再去考博士班。好，那之后就很顺利的取得教师证，那在私立的光华高工任教7年，那我担任专任教师还有导师，那也在这个过程认识我的先生，然后因为我是导师，他是我们班的专业老师。那或因为我们有当导师的话就有考绩，再来的话这个教师专业评鉴呢，就是因为大家会发现有的老师教久的时候他的品质就会下降，所以教育部有在推行一个就是老师之间要互评，那互评之后呢，就是针对你的教学上面的瑕疵更正之后呢，提升你的教学品质。那在当时候我任教的时候呢，我已经是初阶的人员了，那为什么我没有再进阶呢？就是后来来了7、8年之后，我的教授李威雄老师，就是他要退休了，他就说你再不来念啊，我可能遇不到你了这样。那我就去报考彰师大的博士班，可是因为我以前服务的学校他不大希望我去考，然后他希望我做一个分割，那我就跟他说那很抱歉啊，师命难违哦，所以我就去考博士班，那就去就离开我的职场。那因为离开职场，所以我就申请了这个奖学金，希望我能够顺利的完成学业。那未来的期许就是说，因为我有教师证之后呢，希望博班啊毕业之后呢，可以在高中职任教。再来，我们是师培的体系，所以如果我之后有机会可以取得讲师证的话，我也可以在各大学任教。担任讲师的工作。我的先生陈威翔啊，他本身也是讲学生，他在硕士班的时候就拿过了。他这个是，就我们的小孩现在1岁了，就是他们平常的消遣，就是小孩开车载爸爸。那这个是我们去参加例会的时候，就是。其实在我成为讲学生之前呢、我们就参与过很多的例会，当时候就是 Uncle 就是带领我们参与各种的活动，那也就是因为这样我感觉到在这个活动当中啊很开心，那现在也自己有这个机会啊能成为福伦的讲学生之一也很开心。那这个是在要去乌山头前部的车上的一个剪影哈、这个就是我们自从威翔担任那个中区的分会长，然后这个是他办的一个例会，是12月份的，在美术馆那里的一个公益园游会。我还带我婆婆还有我们家哼哼，婆婆吃得很开心，就大家就玩得很开心。还巧遇歌手杨烈，大家可以发现先生越来越胖了。所以故意把它拉得很高，这样。好，大概是这样。好，那接下来进入我们的主题，就是《诗经》。那什么叫经？
哎，那跟佛经还有圣经有什么不同呢？再来第二个，我们常听到的四书五经是什么时候产生的？再来对诗经啊，它的内容啊、种类啊，我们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再来，这个诗经跟我们的生活有什么样的关系？好，针对这四个部分。好，其实啊，在书籍当中呢，在2000多年前，其实最早出现称这六本书为经的呢，是从庄子开始。他说孔子，孔丘，孔子啊，他在研究学问，他研究学问的范围呢有六个部分，一个是诗书礼乐易春秋。那他称这六个范围啊，这六本重要的书呢为六经，是最早出现的，是从庄子开始称的。那我们刚刚那个引文也可以看得到，原来经的范围啊，在战国时期呢，六经就是有易书诗礼乐春秋。那有的人可能会发现说，哎，好像跟刚刚的念法不是很相近哈，因为这个易书诗礼乐春秋是它的在研究的过程当中，它是比较难的。好，再来是它，再来是它，所以我这样的排序。那大概也可以知道说，哎，六经的范围在这里。好，那这六经的功用，为什么孔子要去研究这六经呢？那其实呢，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这个引文啊，是出自于《史记·五姬列传》。那我做了一个简单的说明，《周易》啊，《周易》我们很多人都会误会说它不是拿来卜龟的吗？啊，其实不是。它是藉由占卜的过程告诉我们说，今天这个行为要做还是不要做，这样恰当还是不恰当。哦，周易主要是告诉我们这个。那我们坊间的那个算命啊，那个叫相术易，就是主要是落实在生活当中，让我们的行为就是让你自己的心里比较安心的一个行为而已。哦，那个叫相术易。可是我们在经学的研究上面呢，主要是偏重易理，就是周易里头它代表了什么意思，哪一个卦象代表什么意思。那这个卦象呢，是飞龙在天呢，还是亢龙有悔呢，还是潜龙困于浅滩这样。那这个就是告诉我们说，哎，当你今天这个状况的时候，你应该有什么样的行为。所以周易啊，主要是让我们平常的行为啊有一个标准可言。那再来的话，像诗经主要是在表情达意的，所以我今天的题目就定诗情画意嘛。好，其次呢，像春秋里头呢，代表着什么呢？它里面充斥着一种明辨是非，所以那个关云长他就很喜欢这一本书。他不是右手拿青龙偃月刀，左手拿着一本书吗？我们在以往在教学生的时候，他们都说老师，那个关羽可能在看奇怪的书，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脸都红红的。其实不是，那一本书是春秋。那为什么他看得很入迷？但是呢，太兴奋了吧？因为里头的一些思想啊，跟他实在是太契合了，所以他就很兴奋，所以脸才会红红的哈。我会这样解释啦，里面是充满着是明辨是非。那各位可以看到，不论是行为有准则啦，讲话要讲对啦，言行有理啦，看得出来，孔子就是要我们干嘛呢？既有这六本书，我教给你，那你要懂得干嘛？修养你的品德，再来你要懂得做人处事，所以这六经呢，是古代的读书人必读的经典。好，那五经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五经是从汉武帝设置的。那这边有多一本，就是因为月啊，经过了秦火跟相火，就是古代的两把大火，秦始皇放火烧书，还有项羽放火烧书，因此呢，这个月这本经典呢已经亡佚了，所以只剩下书诗礼还有易春秋。那四书之名是到了宋代陈仪朱熹等人啊，在五经之外啊，再抓出儒家的四本经典，成为读书人要考科举考试必读的考试范围，必读的考试范围。那也因为成为读书人的考试，成为功名利禄之徒的必考的经典，所以也因为这样呢，他们非常的重要，非常的重要。好，那对于经典有了初步的了解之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诗经。那
那《诗经》呢，它从西周呢，它里头最早的作品呢，可以推到西周初年，一直到了春秋，它横跨大概600多年，这个《诗经》里头的作品。那待会会介绍为什么它里面的作品会横跨600多年。那再来的话，它影响到了汉代的古诗跟乐府诗，还有唐代的近体诗，以及呢民国的新诗。大家会发现说，哈，这几种东西原来是都受《诗经》的影响啊，的确是的。为什么呢？因为啊，这些东西呢都需要押韵，可押可不押，可押可不押。但是呢，推溯到源头来讲，都是受《诗经》的影响。那我们平常在阅读诗的时候啊，也不能够，就是要有个基本概念。比如说，当你看到这一首诗叫《迢迢牵牛星，皎皎河汉女》，他在讲什么呢？他说天空上啊，遥远的地方呢，有一个牵牛星，在旁边不远的地方啊，有一个明亮的织女星。这个织女星啊，纤纤擢素手，札札弄机杼。他那细长白嫩的手啊，在拨弄着织布机，因为织布是他的专长啊。好，但是呢，怎么发出杂杂的声音？但是怎么了呢？终日不成章，一整天下来了，却织不出一匹布，是怎么啦？好，只看见这个女孩子呢，泣涕零如雨，就是一直掉眼泪啦。他说啊，因为他心里面在思念着，就在不远处的河汉清且且，相去复几许。就是说呢，他看到不远处呢，就是他的喜欢的人，就是我们的牵牛牛郎嘛。但是呢，却不能够说一句话，因为这个是天地对他们的一个惩罚，就是必须要分开。那看到这首诗，我们就会知道它是古诗哈。好，再来乐府诗这首诗啊，之前有一部琼瑶剧很有名，叫《还珠格格》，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哈？啊，里面啊，就提到了上野，这个上野你就不能说它是古诗，它是乐府诗。好，内容大概是这样，他说：天哪，我欲与君相知，就是说我想跟你长相厮守在一起，长命无绝衰，就是呢能够在一起多久就多久了。那什么时候才要分开呢？到山没有人线的时候，不可能嘛。好，再来，长江的水干涸了，冬天呢开始打雷，因为我们知道春雷嘛是在春天打的，所以冬天不可能打雷啊。再来，夏天下起雪了，下雨雪更不可能。他的意思就是说，除非这些事情发生了，天跟地合在一起了，我才敢跟您分开。好，这是一首情诗，那它是属于乐府诗。再来，近体诗，这个应该还蛮耳熟能详的，就是少小离家老大回，乡音无改鬓毛衰。儿童相见不相识，笑问客从何处来。好，跟各位分享一下，那这个是民国的新诗。那怎么去判别啊？可能从它的押韵，再来最简单的就是从作者的年代。好，作者的年代，那郑愁予他本身是民国时候的人，所以他的诗作我们称他为新诗。他说呢，他经过江南，然后他发现有个女孩子像莲花般这么的漂亮。他但是怎么了呢？因为啊，他有时候开心，有时候不开心。因为东风不来，三月的柳絮不飞，说明着什么呢？她的丈夫没有回来，所以她的心当然不开心啦。所以这个女孩子的心啊，像寂寞的城，像傍晚这么硬的石头啊。好，她先生的脚步声，不再响了。那当然，三月的春雷不接，就是她不会把自己的窗帘拉开，因为不是先生的脚步声嘛。好，再来。很巧不巧的呢，我打打的马蹄是美丽的错误，刚好有一位过客经过了，于是这位等待先生的少妇呢，就拉开他的门帘，回来了吗？其实不是哦，这个是一种美丽的错误。这首诗是新诗。好，再来就是讲了这么多，可以看得出来它是中国第一部纯文学之著哈。然后再来呢，孔子有提到他呢经过删减之后，他的思想是无邪的，再来温柔敦厚，是他的诗教。再来，诗可以让我们懂得联想，懂得观察，还有这么多。
可以让我们懂很认识很多的鸟兽虫鱼之名。那这边我准备一个影片给各位看一下。有所以其实我们知道《诗经》这个传统，从民歌出发，
那么一直沿流下来，中国大概一直到唐宋，比如唐诗宋词，它其实都是可以吟唱的。所谓的吟唱就不一定是我们今天讲的音乐性的 melody 的那个旋律，它至少它可以有一个音调在里面，我们叫吟诗的吟这个词，它跟唱又不完全一样，它可能会有一些节奏的高低，那么构成它的这个音韵感。就像我们在读《诗经》，我们读了第一篇《关雎》，我们上次也介绍了整风的五月七日，那我们了解到说，这些不管郑郎，或者今天我们介绍的蒹葭，是秦这个地区，就是现在陕西这个地区的民歌。那每个地区的民歌都不太一样，因为我想我们都知道，到今天为止，地区都还有方言。那每一个方言在解读他自己唱歌的方法，也会有一点不同。我曾经去贵州参与这种，大概在过旧于年前，我忘了忘记。好，那各位刚刚看完影片之后，会发现他提到了几个观念，就是诗跟歌在古代是合在一起的，所以《诗经》里头的诗篇啊，基本上呢是可以吟唱出来的。你可以念诵，或者是待会就是可以唱出来。那之后呢，我又准备一个影片，就是对岸的一个学校，他们就是请来了表演者，然后将诗歌里面的《蒹葭篇》呢做了一个吟唱的一个表演。好，再来的话就是刚刚的蒋勋有提到说，蒹葭是秦风，那秦风是陕西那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啊，道出了一个观念，就是《诗经》的作者非一时一地一人之作，相信这个名词以前大家应该有常常听到。为什么产生这种状况？就是因为在古代啊，皇帝想要知道自己施政的状况。像我们现在有电话可以民调嘛，可是呢，在古代并没有这么好的科技嘛。所以呢，他们就借由王官，就是皇帝派官员到各地去采诗，比如说到台北去把台北各地的诗采回来，到台中、到高雄，之后呢全部汇整到皇帝那边去。那这些诗歌啊，都来自于平民，所以很多作者是找不到名字的。再来是另外一个部分叫献诗，就是贵族本身啊，他们固定每个月要对皇帝呢进献一些建议的时候，他们也会以诗歌的方式来呈现。这样的方式累积到后来呢，古者诗三千余篇，将近有三千多首。那怎么办呢？之后孔子呢，他就将诗歌做了一个删减的动作，他希望呢重复的啦拿掉，或者是呢表达的概念呢可能不合乎道德规范的，他也拿掉。因为我们都知道诗经是一部情诗大全嘛，所以里头有一些可能比较光腔走板的状况的叙述的人，我们的孔子借由删诗剩下305篇来教导学生。好，那这305篇里面呢，大概是这样分啦，国风有160篇，那这个国风就是刚刚那个蒋勋提到的，总共有15个国家他们的在地风俗民谣。那这样15个国家里头的在地风俗民谣总共有160篇，那雅呢有105篇，颂有40篇，大概是这样子分布的。好，那刚刚提到的国风160篇的国风里头呢，有这么多种类，有暴政啊，诸侯的荒淫无耻行径啊，还有劳动劳力啊，这些状况，甚至呢还有思乡的啊。那里头啊，《诗经》里头呢，它是恋爱婚姻的数量最多啊，恋爱婚姻的数量最多。好，雅呢是贵族之间的诗歌，就是在一个场合当中，里头有国君这样的场合里头所演奏的乐章，我们称为大雅，总共有31种。再来，在一个场合当中都是诸侯的，他们所演奏的音乐呢，总共有74种，这个叫小雅。那 total 呢，总共是105篇。那颂呢，更是简单啊，它是拜拜的音乐，就好像我们有时候普渡会听到，这个地方放南无观世音菩萨，这个是一种祭祀的用乐。
在周颂这个地方呢，他们在拜拜的时候有31种，那香这个地方呢有5种拜拜的用乐，那鲁颂呢在鲁这个地方他们拜拜的音乐呢有4种，这样。好，表现的手法3种，一定有人听过风雅颂赋比兴嘛，那赋是一种夫成其事而直言之者，哇，这有点恐怖对不对，意思就是平铺直叙，我今天出门去彩券行买了一张彩券，就是这样平铺直叙，在305篇里面有这样子的叙述的手法。那还有什么手法呢？譬喻，因为啊，我们知道像《诗经》里头说啊，老鼠嘛什么都吃，对不对？獐头鼠目，所以《诗经》里头的老鼠啊，它都用来形容统治者的贪婪。啊，所以只要在《诗经》看到老鼠，基本上啊就是在讲国君呢他的贪婪跟贪性。好，这是《诗经》里头所采用的一种手法。再来，新者就是联想。这边提到了，他说啊，周南这个地方的诗歌呢，有一篇叫《桃夭篇》，因为诗人看到啊，哇，这个桃花长的叶子好大，花好漂亮啊。他借由这个植物啊，一看到他联想到什么呢？新娘刚出嫁时的美貌。就好像这个桃花一样这么的漂亮，所以《诗经》305篇啊，就是不外乎这3种手法，不外乎这3种手法。好，那这《诗经》到底跟我们生活有什么相关呢？我们常听到定情之物，我们现在是用戒指嘛，或者是项链等饰品，可是呢在古代呢2000多年前并不是这样，他们是用什么呢？瓜，木瓜啦，水果啦，不会有人丢西瓜啦，这太大了。就是在农历2月的时候，农历2月国历3月的时候，黄河的水还是结冰的状况，这个时候家里面啊只要有就是还没有结婚的少男少女啊，爸妈就会说去黄河边上干嘛嘞，男女各站一排，这个时候啊你就要开始搜寻你的目标，凭第一眼印象就那个男生好帅，这个时候女生就要把手上的水果丢给那个男生。同学都说老师会不会丢榴莲啊？还好啦，因为中国应该那个时候没有产榴莲了哈。好，就会丢水果。那男生接到之后呢？这样放眼望去，觉得第一眼印象丢歪了怎么办？丢歪了怎么办？其实啊，这个就是我们有点像我们现在的试婚，他们带回去之后会同居。不喜欢之后隔年再来一次，那个时候就同居，这我们称之为试婚。就丢过去之后呢，男生觉得说好像也很不赖哦，这个时候男生就要把腰际这边，男生都会挂玉佩嘛，就会交给媒人婆说帮我把这个玉佩交给对面的第几个女孩子，这样就促成了这一段姻缘啊，所以水果啦、玉佩啦，象征浓浓的爱意。所以我们讲的定情之物啊，其实在我在2000多年前就有了啊。啊，在文定，其实跟《诗经》有关系，是来自于《诗经》的，因为他说啊，文定绝响，他说透过占卜，有没有印象？在结婚前是不是要去算八字、合八字？就说这一对夫妻啊，到底八字合不合呢？得到吉之后呢，下聘啊，对不对？行纳币之礼之后呢，我们来决定之后结婚的好日子。因此订婚又叫文定之喜，是来自于《诗经》啊，是来自于《诗经·大雅篇》。好，之后当然要结婚啦。那结婚之后啊，告诉我们情色和鸣嘛，主要就是告诉我们夫妻要和谐啦，要不离不弃啦。他讲的就是一个男女的结合，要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有没有？玉佩要交给媒人婆拿过去哈。好，之后男女要相敬如宾，那执子之手呢，白头偕老。希望这个爱情得来不易啊，你要坚持下去啊。好，再来的话，刚刚蒋勋有提到诗歌可以吟，也可以唱嘛。那我们准备了一段让各位看一下，就是可以吟跟唱的部分。
女生的部分就是唱。跟唱的区别，只要是古代的诗歌基本上就是可以念诵跟吟唱。那这是我博一到博三的一个研究概况，有课堂报告，也有到台师大去发表的，总共大概10篇左右。好，那我挑选了一篇，就是我去台师大发表的这一篇。那这边呢，我这一篇我主要针对三个部分，就是元代朱灼这个人，在第二个他的作品，在第三，刚刚不是有提到风雅颂吗？那我只针对他的国风来研究。那为什么要这样呢？因为朱灼在当时候元朝很有名气，在诗经学上面，但是元史新元史对他的记录却很少，所以我就拿了两个东西，一个是地方志，一个是清代的四库全书做比较，去找出为什么他的事迹这么少。然后再来呢，他《诗经疑问》这本书里面采用的方式是自己提问题自己回答，自己提问题自己回答。那国风呢，他讨论到排序的问题。好，结论就是呢，我从地方志跟四库全书发现，记录不一样。地方志说他是江西人，四库全书就是纪晓岚他们河边的，他们说朱灼是湖南人。那我提出这个说法，就是供后面的同学去研究的时候说，其实地方志跟这个四库全书的说法，是有出入的哈，一个在江西，一个在湖南，是不一样的。那我本身是偏向地方志的说法，因为清朝距离元代比较远。好，结论二就是他在元世祖忽必烈至正二年的时候中进士，那他在上班的时候，办公处在办公的时候贼寇入犯，以至于他刚考上进士当官之后呢，没想到就遇到这件事情，然后流寇啊烧毁官署，这个事情是有毁名节的。最后呢，他之后就去赴水自杀保持他的名节，所以他在仕宦这个过程呢，3到5年不到，所以他的记录啊在元史新元史就很少。我提出这样的一个结论哦。那第一个部分国风排序呢，这边有提到了周南少南总共有15个地方，比如说台中、台北、台南、嘉义，总共15个地方的国风。那为什么要这样排？有很多种说法，目前是没有定论的，目前没有定论啊。但是我可以发现，我去找了一下资料，它跟宋代的朱熹、颜灿还有唐代的孔安国是一样的，就是一脉相承。那我得到结论就是说，它是延续这个说法而下来的。那自问自答的方式就是说，其实它只是要引发大家的注意，说，你知道国风怎么排吗？其实我跟朱熹一样，是在呼应朱熹的观点。好，那我以后希望从元代着手，因为在所有的经学史当中都说元代是衰微时期，因为它是蒙古人统治的，所以它的汉学发展并没有很好。但是我想要重新定位这个衰微时期。这是我目前研究的一个概况。那最后呢，耽误了一点时间，那谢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尤其是 Uncle Juice， 好，谢谢各位，谢谢大家。谢谢廖先生，请接受我们的谢礼。
好，来，咱先上课吼。